现在我们家里面条件都变好了，就光是在饮食上面就可以看出来的。以前家里面能吃一次肉就已经很不得了了，现在每天都吃肉都不算什么。那么现在在超市还有市场上面的肉类种类都是相当的多，不过一般在菜市场上面的肉类还是相对较少的，所以大家都是喜欢去超市里面买肉的。那么现在气温也是比较低了，外面天气也是相对寒冷了不少，所以很多人就开始多买一些肉类囤到自己家里面。不过这肉在自己家冰箱里面放的时间要是比较长的话，那还是能吃的吗？肉类放冰箱真的可以一直都不坏？知道真相后出了一身冷汗。那么在冰箱里面放的肉类，要想保存的时间长一些，先是要考虑一下冰箱自身的内部温度，因为要想保存的肉类更加新鲜的话，就需要一个恰好的温度点。那么除了这个以外，还是要看肉类买回来的新鲜程度，因为有的肉类在超市里面本身存放的时间就比较长了，所以等拿回家之后继续存放的话，就会容易有细菌繁殖的现象，然后肉质就会变味。那么一般来说，把这些肉类放到冷冻室里面的话，就会好很多，起码先是能够抑制住细菌的增殖，从这方面就可以延长一些肉类的保存时间。不过大多数的冰箱现在技术都很好了，所以只要内部温度能够保持在零下18度左右的话，海鲜类的肉都是可以存放到5个月左右。那么对于像家禽类的肉，保存的时间就会稍微长一些，一般就是9个月左右。其中对于猪肉这种我们平时常吃的，保存的时间是最长的，说出来你们可能都会感到震惊，它可以保存到1年左右的时间。所以很多人说猪肉放冰箱里面最多是不是只能保存半年的时间？答案自然是否定的。不过虽然像猪肉这样的肉类可以达到1年左右的保存时间，但是它是不能消灭猪肉本身自带的细菌的。对于高温是有这种功能的，但是低温就没有了，只能缓解细菌的增生。那么多数的猪肉类食物在运送的过程中，经常会有冰冻和解冻相交替的状况，所以这些肉类在被运到超市之后就会有一些细菌在上面。那么其实比较保险的状况就是肉类最长存放2个月，这样的肉类在品质上也会有很好的保证，就算是经常吃的话，也不用担忧自己的身体会有什么不适。